切掉头尾两端，对半切开。下面我们借用勺子给它做成一个容器。我们挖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不要把它挖穿了。我们的白萝卜盅就做好啦。接下来我们依次往里面放入雪梨、百合，这里一定要用黄冰糖，一丢丢的川贝，最后撒上一些枸杞。所有的食材加入之后，我们依次给它加入山泉水，最后盖上我们的小盅盖。